银球干贝，这是一道福建的名菜，在泉州这道菜尤其受到人们的推崇，经常出现在高档宴席上。选料有干贝150克，湿淀粉25克，熟火腿20克，白萝卜球，调料有精盐5克，绍酒10克，味精3克。鸡油15克，高汤250克，锅中放油，倒入白萝卜球过油，捞出后装入容器中，再加入开水，倒入白萝卜球，煮透以后捞出，锅中放入高汤，加入精盐、味精，倒入萝卜球进行煨制，将萝卜球煨制好了以后捞出，装入容器内，容器中铺好干贝，然后把原汤浇入，上蒸笼，将萝卜球和干贝蒸熟取出，取出后逼出原汁儿，
将原料扣入盘中。用西兰花加以点缀，蒸煮的原汤汁倒入锅中，加入少量高汤，精盐，味精，用湿淀粉勾芡，淋入明油、鸡油，将汤汁浇在干贝上就可以了。做这道菜，干贝的硬边要修去，它的特点是贝肉脆嫩，萝卜鲜美，清淡雅致。